走或者留是自己的事，自己决定吧。你也很优秀，也能为自己的人生负责。我就不说太多了。那你别哭。我没哭，我就是看你刚才背影挺难受的，心里边就是不知道为啥我们走到现在这样。对，也不知道为啥走到今天这步。我的错，我不应该不听你解释，我也不应该咄咄逼人，也不应该不信任你。别哭了。怪我吧，可能没提前告诉你，然后也没跟你说明白。算了，不说了，这事儿过去了。我肯定的是希望你走，你走了我可能忘记你比较快，在这儿可能很难忘了你吧。那你能选择不忘我吗？你是总是留自己决定的，我就不看你自己走。那我追你呢？